在黄昏前到达，我要看我的爱人。在夕阳下娇艳的舞女，和风铃响起时，这迎风漫舞的英雄。从梦想仗剑走天涯，看世界的方向。年少心中有些轻狂，如今你四海为家。心疼的姑娘，如今你悄然无踪。爱情总让你渴望，又感到烦恼，总让你悲伤。滴哩哩哩，滴哩哩哩的奶，滴哩哩哩，滴哩哩哩哒哒。马上就要进入宝鸡市区了，现在在这里休息一下，主要是这个狗晒得太久了，等下我怕它生病啥的。前面还有10公里就到宝鸡市的市区了。现在已经到了宝鸡市的市区了，刚刚拿了一个快递。拿了快递之后，发现旁边这里有一个红色主题的公园啊，然后这有个偏僻的角落，这里晚上没有什么人。刚刚我问了一下一位大爷，他说刚刚吃完晚饭那一会儿的话，可能有人在这里散步，但是稍微晚一点这里就没人了，可以在这里搭帐篷。然后我说我在这个亭这里搭，他说不用，他说那边有一个凉亭，但是那些凉亭的话，这周边的一些人肯定早上要散步啊干嘛的，还是在这个空地上比较好啊，就打算在这个空地上面搭帐篷吧。我现在是把自行车停在那边，其实我觉得可能这一边搭帐篷会更合适一点，因为毕竟这里有条路，那边有条路，所以这个地方可能路过的人会多一些。但这个地方的话相当于死角啊，而且那里也有一棵树，可以把大壮拴在那个地方，然后我靠着那边搭一个帐篷就行了。不过那里现在太阳都晒得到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没必要过去啊。今天大壮确实晒得不要不要的，现在他直接躺在这个土这里玩啊。刚刚我特意买了一个西瓜给他吃，他都不吃啊。看到没，这是刚刚丢的西瓜啊，这个红色的蚂蚁都在这里爬了。我看丢了一点他都不吃，然后我就全部吃掉了，没吃完的我就丢了。趁着现在太阳还比较大，还比较强烈，我用这个太阳能板再给充电宝充电啊，可以就让它充吧。